子昂为自己没有做错的事情道歉。谢谢。地址？啊，不用了，我回小姨家很近的，我坐公交车就行了。上车吧。 现在没有探头，也没有行人，可以走吗？红灯停，绿灯行，这是规则。那刚进公司的时候，小姐便已说我选是辣的，为什么没有揭穿呢？ 他有没有恶意？是非对错很多人都知道，但是做不到，而你是少数人。这是在夸我吗？小爷，哎，有没有什么好吃的？我饿了。 拿筷子去。哇，牛肉面，好不好吃？嗯，好烫。心情好了？生活给我压力，我还生活几斤。那位先生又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啊？ 跟我说了好多我的优点，很多我自己的不知道。哎呦，现在不生他气啦。嗯，之前那些都是误会，也不能全怪他。总之，顾九里和阿黛的事儿翻篇，那么请问顾九里和郝亮的事情什么时候开篇呢？你说什么呢？你别走啊，再聊两句。 我这个人呢，一向不干涉员工的私人生活，所以这些话我只说一遍。工作的情绪，不要带进感情里面。什么意思？他如果以后再这么对你，直接告诉我。你顶什么头啊？ 现在有五十一段，啊！我不管，你必须跟顾总说清楚，我们没有在一起。课都结束了，你才来干什么？还有，你的书呢？我让你带的书呢？我刚跟霹雳女好说歹说，她才肯多留10分钟，结果呢？都几点了？对不起。对不起有屁用啊！ 反正不及格是你，毕不了业也是你，跟我没关系。喂，我跟……喂，阿黛联系不上。哦，他在我这儿。什么？我。 boss 引入萌萌想要跟你 PK， 获胜了才能参加极昼大典。哪个萌萌奖？还有哪一个？斗猫一姐，粉丝数350万，刚牛总本人拉过来，都已经签合同了。
我们必须比。我粉丝才十几万，我粉丝才十几万，那你想认怂啊？本来就该结束了。对于那些不属于我的东西，我根本就不该妄想。像我这种又怂又笨的人，凭什么要去争取抢？ 对不起啊，朱毅，今天给你添麻烦了，我先走了。要不要送你啊？老顾，我宣布，一个大秘密哦，你求我。 想我求你很久了，这我就不求，憋死！你这就没劲了吧？什么态度啊？还不说？我下一任女朋友出现喽！里面请。 请问你是九里？阿黛姐姐，不好意思来晚了。其实，等漂亮的小姐姐是我的荣幸。